好，这首是王心凌的《彩虹的微笑》，开始8拍。好，第二个8拍前奏哈，第二个8拍，前点点，后点点，前点点，后并，开始前5 4个8，右 N 右，左 N 左，笑笑。第二个1 N 2 3 N 4，跑步，再一步，再一次，笑笑。最后一次，左右，我们开始，天空，先看天空，天空，好，这样子，天空上去，跑，2 2 3 4，第二个8，第三个8倒进来，回来，5 6 7 5 6 7 8，第4个8都可以，你就跳回来就好了，没有关系。好，就前跳后跳都拍着没有关系。5 6 7 8，第一段，再讲一次第一段哈。天空上去，跑，右跳左跳，后半段后面都会跳到，所以要小心。前跳后跳都拍着没有关系。5 6 7 8，好，第二段6个8，左脚。右脚拜拜，手尖跳，1 2，笑容，3 4 5 6 7 8，后退，右左前跳，并脚，5 6 7 8，好，这样子的所有的动作，好，第二段6个8，第一段4个8，我们跳前5。1 2，前5 1的下半，1的下半，2全部1的下半，好，然后间奏，有进有退，好，做来回做4个8，4个8之后的话跳第二段，跟1的下半段，这个都要记得要做，好，这个都要做，好，完毕哦，结尾哦。2个8，1 2 3 4 5，左脚5 6 7停8，1 2，拜拜，摇，拿回来 ，ending，OK。